老百姓只是在警局上了個廁所，卻沒想到搭上了自己的一條命。I took his coat off. Next thing I know, I took a swing at me. 老警一口咬定男人肯定是嗑藥了，又或者本身有什麼疾病。可事情的真相真的如他所說嗎？很快這件事情就被外界鬧得沸沸揚揚，群眾們為了尋求真相，更是將警局圍得水泄不通。局長老福也成了媒體們爭相採訪的重點對象，但他們關注的點並不是死在警局的男人，而是負責調查此次事件的女檢察官，她正是老福的親生女兒。因為在外界看來，這種關係很難讓檢察官做出客觀公正的判斷，但是他們錯了。檢察官艾琳做起事來鐵面無私，可死者的妻子卻不這麼想。她和那些媒體一樣，覺得地檢部門和警局同穿一條褲子，老百姓們根本沒有地方去說理。說着說着，女人就急眼了，但其實將丈夫送進警局的也是她。原來是女人報警稱丈夫要奪走她的孩子。後來警察在為他解決家庭糾紛時，男人一激動就朝老警比劃了2下，所以才被帶回了警局。結果男人意外死在了廁所，而且最荒唐的是，這個女人居然有吸毒史，怪不得她丈夫要帶走孩子呢。可是到如今說什麼都沒有用哦，搞清楚男人真正的死因才是艾琳接下來要做的事情。但是據女人交代，丈夫並沒有不良嗜好，也没有突發性的疾病。直到艾琳拿到了屍檢結果，死因是缺氧性腦損傷，翻譯成人話就是颈動脈受到持續壓迫，切斷腦部供氧導致呼吸停止。再說簡單點，就是被餓死的。看來是那個警察撒謊了呀。但當艾琳向涉案警員馬特了解情況時，他卻表示自己並沒有違規操作，是死者在上廁所期間做出反抗，導致2個人扭打在了一起，然後死者狠狠扼住了馬特的喉嚨，他好不容易才掙脫將男人制服，但後來卻發現男人已經斷氣了。艾琳就靜靜地看着他編故事，如果不是拿到了屍檢報告，還真就可能會信了呢。Did you have your hands on his throat at any point? Chokeholds are against department policy. Was that a no? Yeah. 接着艾琳又詢問了馬特的搭檔，女警是第2個出現在案發現場的警員，她一口咬定並沒看到搭檔有鎖喉的動作，還信誓旦旦地說馬特是個秉公執法的好警察。艾琳聽後也已經大致有了答案，但當下的場合她不好再繼續追問，於是艾琳私下再次約見了女警，並且說明了受害者的真正死因。她想知道女警為什麼要替馬特撒謊呢？因為按常理來說，當時她就應該在男廁所外面，2人打鬥了那麼長時間，她一定見證了全過程。可是你聽說過靜默藍牆規則嗎？就是警察互相之間不得揭發同僚的罪責。所以無論艾琳如何勸解女警，她依然堅持要站在搭檔這一邊。You do what you gotta do, and I'll do the same. 眼看事情的真相就要石沉大海了，關鍵時刻還得是局長老爹出馬呀。他找到了馬特之前老部門的上司，原來這小子有過一項指控，後來迅速結案離職，然後調到了老福管轄的紐約警局任職。那起指控和如今的廁所事件極其相似，但當時是大選之年，上面為了不鬧出輿論，所以才選擇了鎮壓，並且將馬特調到了紐約警局。隨後老福又親自找上了馬特的搭檔，一番滔滔不絕的大道理講下來，女警總算慢慢有了覺悟，可她也對這個職業有了看法。因為曾經有人對他說過，不能為搭檔犧牲的警察根本不配穿這身警服。但老福只用一句話就點醒了女警。It's a cop who breaks the law doesn't deserve to wear the shield. 隨後女警主動找到了艾琳，她為之前撒謊的事情道了歉。原來事情的真相是，當時她第一時間衝進了廁所，親眼看到馬特死死扼住了男人的脖子，而且男人的臉色已經不對了。女警試着勸過馬特放手，可他似乎已經殺紅了眼，嚷嚷着讓搭檔去叫人來幫忙。他當時不知道該怎麼辦了，只能鬼使神差的出去喊人。結果再回來的時候，就看到馬特在給男人做心肺復甦，可一切都已經太遲了。這就是事情的全部真相，但你絕對猜不到最後的結果。老福拿到大陪審團的通知時也驚了一下，由於女警的證詞力度不夠，陪審團只認為馬特是正當防衛，所以他非但無罪，還能馬上繼續回來上班。可老福又怎麼會將一個定時炸彈放在身邊呢？這種人早晚一定會出事的。介於馬特還在試用期間，老福隨時可以向他解除勞動關係。最後臨走時送給了他一句話：This job is not about being strong enough to use force. It's about being strong enough not to. 關注巨石，明天接着講。